来自越南，我叫杜水杏。老师你好，我来自中国，我叫茶娜，茶是茶叶的茶，然后娜是女字一个娜，那个娜。你好，小茶你好，你今年多大了？我今年22了，老师。22是大几了？是大四了。大四你在哪个大学读书的？我在云南师范大学。你有男朋友了吗？有了。谈了几年恋爱了？一年。一年。今天老师想了解一下你们中国女孩的理想男朋友，你对你现在的男朋友满意吗？我对我现在的男朋友很满意，然后我觉得现在中国女生的男友标准都是那种又高然后又有钱又帅的。高有钱又帅，如果那个对你来说哪个最重要的？我觉得最重要的应该是性格吧。那没有上面你说的三个。对，没有，我觉得性格决定了你两个可以走多久。对，性格合得来的话就可以走得更长远。现在有很多女孩觉得钱才是最重要的，你的意见如何？为什么他们这样想呢？我觉得他们这样想是因为现在这个社会都是金钱社会嘛，就是很多女生都比较物质，就觉得有了钱就可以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但是对于我来说钱不是最重要的。好的，那长相呢？帅哥，如果跟帅哥谈恋爱的时候，你觉得有什么危险吗？我觉得如果自己的男朋友长得很帅的话，出去外面街上都感觉路上的异性都是我的情敌，自己很危险。然后就觉得随时都会吃醋，有女生看男朋友的话我都会吃醋的。这样我的经验就是，你想听听我的经验吗？想。我跟老公已经谈了17年的恋爱了，结婚了13年，但是到现在我觉得爱好才是最重要的。爱好，因为10年以后爱情不算是爱情了吧，只是那个熟悉一个人。如果你没有什么爱好的话，就没什么可以一起做的。所以我觉得结婚10年后，我就觉得爱好才是最重要的。爱好。